经不知道多少遍了。你约死了吗？是的。OK， 那些我们说啊，一杯啊，一杯是什么？OK， 还有分啊，再来说是这种
pour over 就是那种 filter 这种这样子的，这种是叫 pour over， 就是 filter coffee。过后 try about 他们是18 grams of coffee， extract 60 grams of coffee。Okay. 所以像你去看那种 coffee 啊，那种好像在你面前 prepare 的时候，他们就会要好像味道很 serious 这样子的。这样 so it's 18 grams， 我不要笑，我 18 grams 很多。18 grams 其实很多一下。Okay， give me， 不要 give me， 这样不要 judge 我，是小小反对 view。我只是把那个前面拍。也比不要停不要停那个拉花那边哦，不要泼出去，因为一看就知道。哎呦，可以，所以就是我觉得这样子是about 17嘛，哦，那低了，太多。OK， 这样就没有，就 OK 了。OK， 给他炫一点。你炫小，我炫小。OK， 过后，然后就有那个，他们不是有那个 time 吗？那个样子，所以就是我们就会要 time 哦。所以你的 aim 就是要压到它 straight 为止。以前呢，以前我不会的时候，我就会一直很像要压到很紧。可是他们是讲，其实你不用压到很紧啊，因为你压到很紧的话，是它会很像啊，它会找一些洞补气，所以你的 coffee 就不 even。所以你要的就是 about like 你的 strength 这样子，然后about 18 grams 啊 ，OK。过后，next step 就是我们要 extract 那个水。So usually 给它压一下那个水。它在这里是 about 0 grams 哦，所以我就 extract about 55吧，因为我不想要 extract 碳水。Usually 如果你的 coffee taste very sour， 代表它很 under extract， 就是你还没有足够。如果单苦，就代表它 over extract。So 它有一个时间的，可是我的 machine 其实讲真的啦 ，is 不给了。我的 machine 是有一点点 loop。等下你看到我 extract 出来的 coffee 哦，很水啊。你去过那种 cafe 哦，他们是很好像燥这样子。So usually they say it's due to 我的 coffee， 因为我的 machine 的问题啊。So 我的 machine 不够宝贵啊。它就会要你要的是秒。你要把那个印放到上面，有点感觉了，就是或者你放很多 air 进去 ，OK， 做到是的，那你就让它。其实我们用过这个 milk， 它 supposed to roll， 也 supposed to roll 那个 milk， so that 它你要杀完那个 bubble。我的当地要 break 那个 milk 先， OK， 过后，等一下，没有讲了啊，我觉得，你看，郑总，其实，对，我这边有人离场，我先，你们要讲东西，可以慢慢讲东西。你拍他好的，我刚才想买什么，我觉得你应该讲，你在家做点气氛的，来大家来一起吃哦，这样子，哎，做点气氛的什么，对不对？教我，我还了解你啊，他了解你啊。你等着那个机会也上来猜。我比我。
要第一次不要一次不要，如果他们排的话不要，还有两次哦，有两次是吧，两次有两次，一次都不要，不要啊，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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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对对对，来来，不要不要。第二圈已经退，然后他换了一圈，然后他就回家哦。都回家路途